我要帮他穿鼻中隔。鼻翼啊？啊，对，鼻翼啊。我现在要帮他帮他点位置，消毒一下。我外面唱歌实在是，他那个唱一小时啊，唱100块还是200块？下面那个、啊、租出租吗？还是还是他给付他的？你要穿哪一边？这边。帮你消毒一下，点给你看在哪地方比较舒服。可以痛吗？那里是酸酸，也有泪腺。好，所以会流，会流。痛还不行。它下黑黑那个点，大概45度角这样，45度角。嗯。这个，因为东方人这个鼻子比较好，我们都是用长一点的针。他这样打不舒服，就是因为他里面尖尖的，就是要换那个更痛苦。嗯。一点八。你看我这边。这边黑，这边比较好。你在动吧？动。很美。你说好的。是他还不用的上面。先戴一下手套好。那这材质，它鼻用材质是银的，所以不用担心过敏的。那如果说你要有人喜欢戴一颗钻的那一种，嗯、那我跟国外订的是现在还没有货。它是这样子，做夹缝，夹缝，因为夹缝间容易。可是那边有泪腺，所以酸酸的。
这样子，它才不会让你跑掉。然后你看一下镜子，我跟你说，我们下面一个小时是它是用，你看到一个球在那地方。那通常如果说你如果说看到这个球浮起来，表示它没有到底，它就可能就是这样，拇指这样扣住，然后就往下压，它就死了。等一下你的妆花掉，等一下要补下。好。这样抽脑最大了，然后你看，你这样挖鼻孔多不方便，因为它里面没有多出来空间。嗯。因为像枪打会突出来的针，就是很容易让客人就是会刺痛感或是异物感。嗯。啊，这样你就不用担心出那些问题。然后这材质是银的，它比较不会让客人皮肤过敏的现象。嗯。这样。跟你想的一不一样？不一样。就因为这个球比较流眼泪。那是刚抽，因为刺激到泪腺，我们就想要流泪。嗯。然后就跑进来。那如果说没有伤不进去，可以问我啊。这个球就是因为它下面是一颗小球，上面是一颗大球，小球是要固定住的。那有的客人他今天如果说要换我的时候，我们。因为这个一直才50块而已了。嗯。原味的只拿50块，在那拔了有感觉，现在都直接把它剪掉，它直接换好这样子。嗯。剪掉。嗯。就是要换好的时候。嗯。哎呀。那你最想要多买一个这样子的环吗？有吗？就是有时候比较不熟，因为一个环，等于不小心不见了，然后要跑趟子，啊，那环算你20块就好，就全部这样钱花。好，等下那个你就放皮夹里面，不要像有客人那个都买一个还回去，因为他放在家里，他去台北工作，只有想起那个好像放在家里，要买那个干嘛？因为这种的就是一般没办法穿的贴，是你看我帮穿的贴，然后也没有多出来的针，你多出来针就不好看，就会怪怪的。多出来的太粗的话会勾到衣服，那这样就比较不。哎，请帮我。念宝宝。啊，所以如果说你有什么传动上面的问题不清楚，就密我就好了。好。你有时候人实在太多，你看我刚刚一直传到现在。好。哎，还有一个他这样去考，叫他们去考虑一下。啊，你那个有给客人吗？有啊。你要就放在皮夹里面，以防万一，哎，这样就不用怕临时没有还这样。因为戴耳环那个针太长的话，知道里面不舒服，然后没有装塞子又掉，那这个都不会有这个问题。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